蘭詩，南北朝，樂明。唧唧復唧唧，木蘭當戶織。不聞機杼聲，惟聞女嘆息。問女何所思？問女何所憶？女亦無所思，女亦無所憶。昨夜見軍帖，可看大點兵。軍詩12卷，卷卷有爺名。阿爺無大兒，木蘭無長兄。願為是鞍馬，從此提爺征。東市買駿馬，西市買安煙。南市買饅頭，北市買長征。但辭爺難去，暮宿黃河邊。不聞爺娘喚女聲，但聞黃河流水鳴濺濺。但辭黃河去，暮視黑山頭。不聞爺娘喚女聲，但聞燕山胡騎鳴啾啾。萬里撲戎機，關霜度若飛。掃氣全軍掃，寒光照鐵衣。將軍百戰死，壯士十年歸。歸來見天子，天子在明堂。察點12卷，賞賜8000強。可克汗問所欲，木蘭不用尚書郎。願馳千里足，送兒還故鄉。爺娘問女來，束閣相扶將。阿姐問妹妹來，當戶理紅妝。小弟問姐來，落磨刀霍霍向豬羊。開我東閣門，坐我西閣床。脫我戰時袍，着我舊絲裳。當窗理雲鬢，對鏡貼花黃。出門看夥伴，夥伴皆驚忙。同行12年，不知木蘭是女郎。紅兔腳撲朔，赤兔眼微厲。雙兔傍地走，安能辨我是雌雄？